谢谢谢谢谢谢所有的热情的朋友们哦！我知道有些朋友们呢，哎，平常有看到Wayne主持节目，也有看到我主持一些电视的这个综艺节目，对，还有这个电台的 Love 九七二最爱频道的节目。那其实我们有一些九七二的听众呢，也非常的 lucky， 有通过我们的空中。